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去拍片，我是 Alex。到目前为止，这是我们剪辑配乐的第4期内容，主要是分析上一期的视频片头。建议大家戴上耳机，因为有的声音它非常微弱，外放的话可能听不到其中的细节。上期的视频片头一共有20个素材组成，大概用了50个音效去铺垫它。可能这些音轨看上去有点复杂，所以我们把音轨整理了一下，用不同的颜色进行了区分。粉色的是硬效果，紫色是根据画面内容联想的音效，深青色和黄色分别代表着环境音效和转场音效，淡紫色则是氛围音效，最后蓝色音轨就是背景音乐了。如果对这些音效感到陌生，不用担心，可以看完这个视频后，有时间再看看我们前面3期的内容，我们都有讲到它们的特点以及使用的经验分享。我们选择的背景音乐给人的感觉节奏平缓，但是曲调有点悲伤。为了搭配它，我们选用了一个 moment 去配合这首背景音乐。moment 配合着别的音效一起播放时，它的存在感会弱很多。但是留意音轨的话，会发现 moment 的音效会一直贯穿着前半部分，起到铺垫的作用。接下来我们到了开始的地方，为了搭配磁带转动的动作，在这里搭配了开关的音效。预示影片在按下开关后就要开始了，所以背景音乐也在音效响起的那一刻开始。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有很多事物包含着开始的动作，例如翻开一本书。这些动作本身搭配音效时，都可以作为一个片段的开始。我们拿第2期视频的片头举个例子，打火机点燃就是一个开始的动作。在切换到第2个画面时，为了让它衔接自然，我们用了转场音效 whoosh 去过渡它们。因为画面中下着大雪，我们就可以添加下雪的风声作为环境音效，丰富画面。刚才放入的环境音效并没有随着画面2结束停止，而是延续到了下一个片段。我们主要考虑到下雨的时候，它伴随着风声，所以让这个音效延续下来。而接下来的片段中，留意音轨的话，会发现声音比下雨的画面早出现了，目的就是想让这2个场景转换的时候更加自然。接着，我们把这些片段看作一个整体去分析。我们先从画面的衔接开始，这里的画面衔接主要用到了3个 whoosh 的音效。第一个 whoosh 是为了搭配空中的云，因为云层的飘动速度在这里不是很快，所以这个 whoosh 的音效它较为平稳。第2个 whoosh 它的跨度比较大，留意画面，云层在这个点的时候有变速。它可以凸显云层变速的同时，也起到画面转场的效果。切换到下一个舞者的片段。第3个 whoosh 的后面伴随着水滴落下的声音，当水滴下落的那一刻，画面也进行了切换。水滴的声音它其实有点突兀，目的在于它切断了与之前画面的联系。当然，我们也可以用到别的音效去代替它。切换之后的场景是人在海边跑步，我们便可以添加海浪的环境音效。然后我们回过来看看紫色的音轨，这里有一个呼吸的音效，大家留意一下舞者有一个向后仰的动作，我们自己脑补这个时候应该会有吐气的动作，所以才添加了这个音效去搭配。现在我们把刚才分析的音效叠加在一起，配合着画面，看一看它们最终的效果。
同样的，我们也把这几个片段看作一个整体。为了衔接开头的2个片段，我们用了一个比较特殊的 whoosh 作为转场音效。这个音效在结尾处还有音效在回荡，并且这个 whoosh 快结束时，节奏突然收得很紧，然后一下子释放，让周围的环境安静下来。在画面安静下来后，我们在这添加了拳击比赛用的敲钟声。这个敲钟声和我们开头讲的开始动作一样，预示着下一个画面的开始。接着，拳击运动员挥拳打击在垫子上的时候，我们添加了2个打击声音。我们最后一次挥拳的时候，添加了一个 hit 去强调这个动作。然后我们听听组合后的音效。而接下来的深呼吸音效，我们想体现拳击手在深呼吸后挥出了重拳。为了搭配这个出拳的动作，我们在这用了 whoosh 去衬托挥拳的力量感。在拳击片段快结束的时候，添加了一个 whoosh 的转场音效，让画面过渡到歌词满天飞的场景。与此同时，我们还搭配了一个呼吸的音效，因为我们觉得这个音效带有一种空间感，能让我们在听觉上舒畅很多。而广场上有一群飞舞的鸽子，那么我们就可以添加鸽子拍打翅膀的音效。然后我们也将这些片段的音效播放一下。好，我们继续看接下来的片段。这个片段稍微有点复杂，我们先看看环境音效。海量的环境音效先于画面出现，它的目的在于对即将出现的画面做好铺垫。接着我们看看黄色音轨的部分，我们用了 whoosh 去衬托这里海浪突然的变速。而紫色的音轨中，第一个音轨和第2个音轨是搭配使用的。第一个音效有点像慢动作的音效，让整体感觉慢下来。我们看到液体有突然停顿的动作，正是这个停顿的动作，让我们在这添加了一个清脆的音效。这个声音的特点是把停顿的感觉放大了。我们来看看2个音效搭配后的效果。然后我们再把前面提到的音效放进来。接下来就是木柴燃烧的画面，我们选用了树枝折断的声音。为了增强代入感，显得更加饱满，我们在这添加了夜晚丛林的环境音效。然后画面中有一群年轻人举着手机在自拍，在闪光灯音效配合着画面响起的一瞬间，画面就直接跳转到了星河的岩石片段。电闪雷鸣的这个画面，我们直接放了硬效果雷声。为了让之前的岩石片段更加丰富一些，我们又添加了一个嚎叫的 whoosh 去让它饱满一些。然后我们再看看深青色的音轨，打雷的时候我们用到了下雨的环境音效，而且这个环境音效一直延续到下冰雹的这个画面。冰雹打落在窗户的声音并不是我们后期添加上去的，视频本身的素材就有了。现在我们像之前那样把这些音效同时播放，大家感受一下。然后我们到了人物走在过道的画面，这里用了一个很长的 whoosh 去塑造走道的空间感。人物在走道行走的时候，倒数的声音出现了。5, 4, 3, 2, 1。
画面就跳转到火箭发射的场景。最后一个部分是火箭升空的画面，在这里我们就不重复上期的内容了。大家感兴趣的话，可以看看上一期的内容的后半部分，我们在那里有对这个片段进行比较详细的分析。在经过上面的分析之后，大家再看一遍视频，会不会发现没有那么复杂，清晰了一些？视频的最后和大家说一下我们收集的音效包，它的下载链接在我们的视频介绍中。因为视频中有些音效我们没有权限进行二次分享，在这里还是希望大家见谅。这些视频有点长，感谢大家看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转发并关注我们。大家周末愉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